婚后，我和林霄两地分居，1年见面的机会10根手指头都数得过来。我几次提出辞了现在的工作，去他的城市生活，他次次都以不能因为结婚就断送了我的前程为由阻止我。直到我在医院看见林霄和我婆婆搀扶着一个20出头的女人从妇产科出来，我才知道我被骗得有多惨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林霄是我大学同学，毕业那天我向他表白，父母一直不同意我们的婚事，但我那时一心只要爱情，正是恋爱的中二时期，天天高喊着为爱背叛全世界的旗号。我父母经营着一家小公司，所以我们家算是中等家庭。反观林霄，农村出生，家里3个姐姐，就他一个儿子，显然父母是重男轻女的人，姐姐们也已经早早嫁人，如今孩子都上小学了，父母一心劝分，可我还是瞒着他们和林霄领证了。父母疼我，如今木已成舟，也只能妥协。他们虽然怪我肆意妄为，可到底是亲生女儿，还是为我和林霄举行了一场盛大的婚礼。我曾以为有了父母的祝福，我和林霄这一生都能幸福地过下去，可打脸来得如此之快。我们结婚不到3年，他就出轨了，而我还一直被蒙在鼓里。我一直以为林霄是真的在意我，怕我因为家庭耽误了事业。以往每闺蜜一起聚餐时，我总跟他们说林霄待我如何如何好，他们一开始也并不看好我和林霄。在他们眼里，林霄是典型的凤凰男，而我是父母的掌上明珠。他们和我父母都希望我能找个门当户对的人共度余生，可我最后还是选择了林霄。若不是亲眼目睹，我是怎么也不会想到我眼中敦厚善良、踏实肯干的丈夫有一天也会背叛我，爱上别的人。其实细想一下，这一切都是有迹可循的。我曾经无意间看见林霄和我婆婆的聊天对话，婆婆说我是个城市姑娘，结婚这么多年了，肚子也没点动静，怕我无法生育，误了她林家子嗣。说什么城市里的大姑娘结婚前私生活混乱，我怕是年轻时男人多了，导致现在生不了孩子。农村大妈就是喜欢张口就来，丝毫不睁眼看看我和他儿子1年同居的次数。就我们同房这频率，我能有孩子才怪。更何况林霄有弱精症，这几日睡眠不佳，总是整宿的睡不着觉，所以趁着周末就想着去医院看看。刚好要去是陪林霄，就在市医大挂了号。进医院时，楼梯拐角处有一抹影子闪过，看背影很像林霄，可林霄这个时候不是应该在忙吗？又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我很快就打消了疑虑，拿好药准备赶去给林霄一个惊喜时，却看见走廊尽头林霄和婆婆正搀扶着一个20出头的女人从妇产科出来。看样子女人腹中的胎儿该是有6、7个月了，庞佛被浇了一盆冷水。我紧紧掐住自己的大腿根，才堪堪稳定住心绪。我终是为我年少的肆意买了单，有一瞬我差点就按捺不住自己冲上去找林霄要个说法，可良好的家庭教养告诉我，我不能这么做，我不能这么不体面，我要让林霄付出代价，但不能是这样，我得先保全自己。而林霄，我从不会让背叛我的人好过，更何况是爱人的背叛。工作繁忙，我已经很久没有化过这么精致的妆了，看着镜中的自己，我竟有些不习惯，但一瞬的不自在之后，又恢复了自信。
我本就该是这样的明艳动人。我拿起手机拨通了林霄的电话，不出意外，没有人接起。这次他又会找什么理由呢？说自己有个重要的客户要陪，说自己临时出差，说自己太忙开了静音，这些都是他过往用来骗我的借口。所以这些借口背后其实是在陪他的小女友。我早已料到他不会接我的电话，毕竟他要陪三儿和三儿的孩子。无妨，要查到他在哪里很简单。1个小时后，我出现在林霄给三儿租的房子楼下，拨通了林霄的电话。这次他接了电话：“老婆，今天怎么有空给我打电话了？公司不忙吗？”我反复平息心情，直到保证不情绪失控，才开口说话：“亲爱的，想想我们差不多已经2个月没有见面了，你就不想我？”“老婆，人家当然想你，可是你也知道的，我们公司刚刚有起色，我是真抽不开身。现在一听他用那个称呼叫我，我就忍不住干呕，实在是恶心。亲爱的，猜猜我现在在哪儿？”我猜，哈哈哈，应该是和小乔他们一起喝下午茶吧。所以我过去就是被他这副随时回应的态度蒙蔽了双眼，无论早晚，他必事事有回应，所以我才会以为自己找到了世上最好的丈夫，才会傻傻以为自己是这世上最幸福的人。其实现在看来，不过全是我自我攻略罢了。其实我早该知道，他当初和交往多年的高中女同学分手，接受我的告白，终有一天他也会为了别人放弃我。怪我看清太迟。我强掐声音回他：“猜错了吧？我说了，你可别太惊喜。惊喜怕是只有惊吓吧？那我亲爱的老婆大人，你现在在哪儿呀？你看楼下，今天阳光很好。”我双手抱身站在草坪上，注视着面前的居民楼。手机里传来一声巨响，应是凳子被绊倒的声音。林霄慌了吧？半晌才传来林霄结巴的声音：“老婆，你怎么来了？怎么，我来不得吗？难不成亲爱的你屋里藏了些什么？”他被我这句话吓到了，结结巴巴道：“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是说，你这么大老远过来，累着了，我会心疼的，实在是令人作呕。”这戏我是一刻也不想做下去了，只好紧紧掐住自己的大腿根，才能勉强缓解心中的厌恶。很快，林霄出现在我眼前，第一件事就是把我拉离草坪。我知道他这是怕他的新欢看见，毕竟那女人肚子里还有他们的孩子。受不得惊吓，我就看着他演：“亲爱的，你慢点，弄疼人家了。”他确实拽疼了我的手，因为现在不爱了，因为他现在一心只有那个女人，所以我就无所谓了。他的眼中再也装不下我，可以前他也的的确确爱过我，只是人心易变，他以前可以爱我，现在也可以爱别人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怎么，亲爱的，你这是要带着我去参观你的新屋吗？他现在最怕的不过就是我提及他那藏着小情人的屋子，这个问题无疑是一道催命符。他脸上肉眼可见地出现一丝裂隙，一时语塞。他挠了挠头，才尴尬道：“老婆，你是怎么知道我在这儿的？”我伸手捏了捏他的脸，像以前一样，只是话语中多了几分探究之味。听说你在这里藏了个美人，我来看看属实不？他的脸色又裂开了，慌乱道：“哪个混蛋说的？让他拿出证据来。”男人就是这样，总爱用声嘶力竭极力证明自己的清白，还真以为旁人是傻子呢。见我莫名其妙地看着他，他才意识到自己刚才的话有问题，拉着我的手一上来就是一通狡辩般的解释：“老婆，都怪我太忙没时间陪你，才让你患得患失，听信了有心之人的话，对不起。
原来他以前就是这么扑我的，只是那时我满心满眼都是他，当局者迷。现在看清了他，心中无碍，才发现他这人真假的彻底。我拍拍他的手，笑道：骗你的啦，看把你急的，你这样我可就要怀疑你是不是真金屋藏娇了哦。他反握住我的手，头朝我凑来，我急忙躲开。我知道他这是要亲我的脸，落了空。他脸上闪过尴尬。我走进电梯间，他紧随其后问我：老婆，你这是要去哪儿？等等我。我回头，故作惊讶地问他：去看看你新租的房子，不妥吗？这次他是真的慌了，拉住我的手，试图阻止我进入电梯间。我正脱开他的手，他尬在原地，半秒后才挤进电梯间，忙开口解释：老婆，那房子真不是我租的，你知道的，我住在蓝天世家，只是今天有个客户在这边，我过来一下。在他慌忙解释的空隙里，我按了上26层的电梯，正是他给三儿租的房子所在楼层。他明显乱了阵脚，额头上冒出了密密的汗水。我反问他：哦，是什么客户？还得你亲自上门？看这小区的环境，住在这里的人大多是普通人吧？什么客户值得你林大经理亲自跑到他家里来？他大手附上我的后脑勺，我知道他这是准备吻。以前他就是用这招转移话题的，亏我以前还觉得他这个行为超级酷、超级霸气。眼看他就要靠近，我奋力挣脱开他，反手给了他一个耳光。他被打懵了，我这才意识到这个行为不妥，忙解释道：是我情绪太激动了，对不起。说话间，电梯到了26层，我走出电梯，径直朝林霄新欢所在的房门走去。林霄原本因为我的一个巴掌能在原地，见我走去的方向，忙朝我跑来。他越是着急，我越是开心。在他追上来之前，我举起手扣开房门，在手要敲下去之前，我收住了动作。林霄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：别，真是可笑，他现在的样子像极了小丑。我转身看着他，脸上充满了戏谑。紧张什么呢？走错楼层了而已。说完，我靠近他，又在他耳边轻飘飘说了句：林大经理不会真的金屋藏娇了吧？他被吓得不轻，表情凝固在脸上，要多难看就有多难看。我施施然又走回了电梯，边走边说：我有个朋友正好住27层，林大经理忙吗？要不要一起去玩玩？其实哪里有什么朋友，但我赌他不会去，他还要陪他的三儿呢。果然，他只是说：不了，你自己去吧，玩得开心。这次是连注意安全也不说了，老婆也不叫了。不过既摆脱了我，又没有暴露他的小情人，他现在应该正庆贺劫后余生。来之前，我就找了私家侦探查了林霄和他的小情人，正好侦探把结果给我发来了。果然什么马配什么鞍，林霄那小情人叫许昕，去年毕业于 A 大，而他与林霄暗通款曲却是2年前。此外，他还有个同样是 A 大的男友。这下可就精彩了。当晚，林霄就回了我所在的 S 市。回家时，家里一片漆黑，我顺势躺在沙发上，忽然灯光亮起，林霄从对面手捧玫瑰缓缓走出。老婆，对不起，我不该忙着就忘了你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说着，他就单膝跪地，睁着2只大眼睛仰视着我。再补充一句，你要是不原谅我，我就长跪不起。男人惯用的伎俩，换做以前我一定会马上心花怒放地扶起他，他就是抓紧了我这点，才敢故技重施。我看也没看他，平静地说：那你就跪着吧。话音落，他立马就站起来，把花放在桌上。老婆大人饿了吧？我做了饭，
说完就跑进厨房，端出一盘盘菜。正好今晚我那私家侦探要来家里。等林霄把饭菜摆好，凑近我又准备献殷勤时，门铃响了。我向他使了个眼色，说：“我约了朋友。”他开门，李13一身洁白衣裙出现在门口，怎么看都不会有人把他想成侦探。林霄显然有些疑惑，不等他开口，我说道：“13来了，正好一起吃饭。”我把今天的事跟李13说了，他料到今晚林霄一定会来，所以有了现在这一幕。李13进来后，我问他想喝些什么，他说某明出了新品，想尝尝。我朝林霄甜甜一笑：“亲爱的，我和13难得见一面，你可以去给我们买杯奶茶吗？正好小区门口也有家某明。”现在林霄忙着献殷勤，巴不得我请他帮忙。我开口，他一溜烟就兴奋地跑出了门。我坐回沙发上，从夹缝里拿出林霄的手机，递给李13。就在刚刚，林霄摆好饭菜靠近我时，我顺手将他的手机放进了沙发夹缝里。在我的催促之下，他就没有时间顾及手机，而这正是我和李13今天要做的事。李13从包里摸出自己的微型设备，读取林霄的手机。林霄手机上的任务进度条开始向前。5分钟后，林霄出现在楼下，而进度条正在90%冲刺阶段。门外传来林霄的脚步声，很快又传来他刷指纹的声音。叮一声轻响，数据读取完毕。李13拔下林霄的手机递给我，我把手机扔回沙发缝隙里。林霄探头进来，尴尬一笑道：“忘记带手机了，老婆，你有看见我的手机吗？”我装出疑惑样，满脸写满问号道：“你看看在厨房没？”他慌忙跑进厨房，传来一阵翻找的声音，而后又从厨房出来，表示没有。最后转了一圈，终是在沙发上找到了自己的手机。等他买好奶茶回来时，我正佯装和李13谈得正欢，正准备吃饭，林霄的铃声响起，他拿起手机出了门，半晌回来说有些工作要忙，先走了。老婆，对不起啊，好不容易来一次，还不能陪你。其实我知道哪里有什么工作这么要紧，怕不是他那小情人占有欲上来又作妖了，但我还是像往常一样装出一副体贴样。工作要紧，亲爱的，忙去吧，我能照顾好自己。他收拾好东西，朝我甩了一个飞吻，我强装配合。等他走后，恶心翻滚上来，我甩下手中的东西就朝洗手间跑过，苦水都差点吐出来，我才平复住心中的恶心。李13从背后拍拍我的背，又将我扶回了沙发上。1个周后，我找到了许昕的大小男友张凯。大学毕业后，张凯继续在 A 大读研，而许昕表面在大附小当教师，实则做了林霄的情妇。据李13查到的消息，张凯读研期间的费用全靠许昕接济，两人约定好等张凯研究生毕业就结婚。结果如今张凯心中的完美女友却成了别人的三儿，不敢想象张凯知道这一切会是什么反应。不过林霄有弱精症，所以许昕腹中孩子的生物学父亲也不知是张凯还是林霄，又或者都不是。张凯是标准的男大学生，个子挺拔，脸也长得不错，难怪许昕就算沦为男人身下的玩物，也要资助他读研。你好，是你找我？张凯站在我面前问。我点点头示意他坐，而后仔细端详了他一下。被人这么盯着看，他有些怒了，语气开始不耐烦。你是谁？找我到底有什么事？
我不紧不慢拿出名片递给他：“你好，我是赵熙然。”又拿出许昕的照片放在桌上：“这个你总该认识吧？”看见许昕的照片，他立马抢过去质问我：“你怎么会有欣欣的照片？你把她怎么样了？”我傻眼看着他，原来他对许昕道：“还是真爱。”先坐下，我抬手示意他：“你知道许昕现在在哪儿吧？”他像看神经病一样看我，气氛凝滞了一会儿，他突然站起身，怒声道：“你有病吧？你到底想做什么？”其实我能理解，一个陌生人突然出现，递给自己一张女友的照片，还质问自己知道女友现在在何处吗？正常人的第一个反应就是这个人有问题，这个人是否会对自己的女友不利？我又掏出许昕这一年的出行记录以及居住地变动信息摆到张凯面前。在张凯怔愣的瞬间，我缓缓说道：“这里记录了许昕这一年的行程，包括他的居住地变更信息。”张凯翻看着那些纸张，眼中逐渐流露出不可置信之色，嚷嚷道：“你骗我！不可能！小新不是一直都在大附小吗？这不可能！现在立刻拿着你这些东西滚！”他若心中不动摇，又怎么会做出这副狗急跳墙的模样？真是可笑！如此不扔出点重量级别的东西，他便不会信。那就别怪我残忍。我又递给他旁边的牛皮纸，里面装着的是许昕那些见不得人的过往，包括时间、地点、客人。张凯看着那些不堪入目的东西，蹲在地上抱头痛苦。那一刻，我竟觉得他有些可怜，但很快这个想法就被我掐灭了。他可怜，我又何尝不可怜？可是造成这个局面的罪魁祸首林霄和许昕，如今却能在家中安然享乐，凭什么？等他哭够了，我招来服务员点了一杯白酒，放在他面前的桌上。他看着桌上的酒，迷茫了一阵，片刻后拿起酒杯一饮而尽，问我还能再来几杯吗？我笑道：“我可不敢在大门口带 A 大的学生酗酒。”听着我的话，他突然又大笑起来：“那你为什么还要来告诉我？你为什么还要来把这些烦恼带给我？我本可以就这样天真的过下去，可现在这一切都被你毁了。”他这句话成功逗笑我了。我大笑道：“真是愚蠢，造成这些的是你放在心上的女朋友，你不去怨她，倒是有脸来怪我。若都像你这样，我是不是还可以怪你不够给力，守不住自己的女友，让她毁了我原本美满的家庭？”他安静了下来，眼底一片迷茫。我就这样静静看着他，等他先开口。一般情况下，受害者都会十分愤怒，接下来就是谋划怎样报复，比如我。但是显然，张凯不是一般人。你走吧，无论你想做什么，都跟我没有关系。只是请你在可能的情况下，对他手下留情。我先在此谢过你了。我自认为自己足够明理，对世事大多看得透彻。所以，就算被林霄背叛，我也很平静地接受了。可现在我却看不懂张凯了。你不想报复他，为什么？他笑了。庞佛听见了什么笑话？报复？我凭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若不是他，我现在是不可能还能安心读研的。可以说，我的一切都是他给的，所以我又有什么理由去责怪他？终究是我不好。不能给他想要的，反而不断向他索取，是我之过。在一片颓唐中，张凯走了，我终究是没能拉拢他。他确实是可悲之人，可这能怪他吗？我找不到怪他的理由，又或者是他此刻的破碎，让我不敢怪他。正和李13一起商议接下来的动作时，林霄的电话打进来了。接通电话后，他的第一句话就是：“你现在在哪儿？
我被他这莫名其妙的话整懵了。大白天发什么疯啊？意识到自己的语气不对，他又说道：“老婆，你现在在哪里呀？逛街呢？”他松了口气。电话里传来我婆婆的声音：“你说欣欣带着肚子能去哪儿啊？真是急死！”话还未说完，林霄的电话就戛然而止。所以这是找不到许欣了，打个电话探探我的口风呢。电话挂断后，李13与我对视一眼，会意一笑。而后许欣这12个小时的行程路线传进了李13电脑上。就在林霄和林霄妈找许欣找得火急火燎时，一封邮件发进林霄邮箱里，上面只有一张许欣进入酒店大厅的图片和一句话：“许欣，夜光杯大酒店21-45。”收到消息后，林霄和我婆婆果然立马赶往了夜光杯大酒店。连当初我的婚礼都要迟到的婆婆，现在倒是去得格外早。他们只知道许欣在夜光杯大酒店，却不知道在许欣进入21-45房间之前，已经进去了一个男人。据李13的消息，那个男人正是个大附小的校长。至于他和许欣的关系，不过是各取所需。他贪恋许欣年轻的身体，而许欣想要他的权势。林霄现在一心想着许欣肚子里的孩子，一进酒店就往21-45去，房门打不开，他就大脚踹。服务员见状，以为他是疯子，直接叫了保安将他丢出去。一个贵妇模样打扮的女人出现。酒店经理见女人伸手，恭敬递上房卡。这时正好我和李13也到了酒店。随着叮一声响，酒店房门打开，地板上一片狼藉。屋内的人太过专注，以至于一群人出现在屋里，也丝毫没有察觉。快点了，人家现在就要！你真讨厌！纵然我与许欣不过一面之缘，我也知道这是许欣的声音。林霄作为许欣肚子里孩子的父亲，自然更加清楚这是谁的声音。男人的咒骂声传来：“什么破酒店，居然没有被套套！”女人撒娇道：“都1个多月没见了，你不想吃了人家吗？别磨蹭了，不带更刺激。你个小荡妇，就是你说不带，才弄大了肚子，你忘了？”听到这句话，林霄如五雷轰顶，许欣咯咯的笑声传来：“人家现在肚子里已经揣了1个了，进不来的。”突然许欣的娇喘声传来，林霄再也忍不住愤怒，一脚踢开了卧室的房门。“许欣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！”许欣显然被吓了一大跳，拉起被子将自己裹得严严实实。床上的男人正要大骂，视线看见雍容华贵的贵妇时，吓得一哆嗦，从床上滑落，就要跪在地上。画面太辣眼，我和李13忙转过身，似乎意识到不妥。男人捡起裤衩子胡乱套上，然后丝滑地跪在贵妇面前：“老婆，你怎么来了？”电视里的场景出现了，一声清脆的巴掌声响起，男人脸上出现几条猩红的指印：“我不来，难道好好等着你凭空给我造出几个儿子再出来吗？”贵妇正是夜光杯大酒店老板的女儿，男人还在狡辩，拉着贵妇的脚嚷嚷道：“老婆，你听我说，是他勾我的，不是我的原因。”许欣听见这句话急了，也不顾自己，就要从床上坐起。林霄妈给了他一个清脆的耳光，大骂道：“贱人，你怎么不去死？昨天还是林霄和林霄妈捧在手心怕冷了，含在口里怕化了的好媳妇，今天就成了林霄妈口中的贱人。想想还真是可笑。”许欣意识到林霄妈态度的转变，大笑道：“我就是贱怎么了？林霄还不是跟我一样贱，明知道我刚跟他上司有过，他还不是要我？”
说着，他又看向林霄：“你知道自己的功夫有多差劲儿吗？要不是为了给肚子里的孩子找个接盘侠，我怎么会看得上你？”林霄再也按捺不住，冲上去又给了许昕一个耳光。他也真是可笑，一心以为自己这么多年终于造了个儿子出来，结果这孩子还是别人的种，确实可悲。闹腾了许久，林霄才注意到我，忙跑到我面前跪下：“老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就原谅我这一回吧。结婚时我们说过的要一生一世一双人，你还记得的对吧？真是可笑。如今他倒是记得当初与我一生一世的诺言了。他跪在我面前，我都觉得恶心。我压根想不到有一天我会因为林霄的妻子这个身份感到羞耻。”林霄妈也跑到我面前跪下，嚷着道：“娇娇，妈作为长辈也给你跪下了，你就原谅林霄这一次吧。我们这么做还不是因为你们结婚多年，你一直无所出，我们也是不想你累着才这么做的。”林霄妈就是这么极致的利己主义者，若不是知道许昕骗了他们，许昕肚子里的孩子不是林霄的，他又怎么会低下头跟我说话？真是好算计。知道林霄即将一无所有，倒是想起我来了。听着他的话，我只觉得讽刺又可怜。有件事一直忘记跟你说了，林霄有弱巨症，所以你们该感谢我这么多年对林霄不离不弃。大附小那校长把许昕拎过去，跪在自己妻子面前，恐吓道：“你快说，是你勾的我，不是我先招惹的你。”许昕看了看男人，又看了看贵妇，眼中充满了轻蔑：“是的，是的，是我先勾的你。校长说的对，与其被开，还不如主动现身，还能给自己某些利益。所以是我先勾的校长。在办公室也不过是因为校长在调教新教师，都是我先勾的校长。”许昕尽情说着，那男人脸上越来越黑。听到最后，反手就给了许昕一巴掌。贵妇没再说些什么，只是拿出手机拨了个电话：“离婚协议待会就送来吧，让他净身出户。另外，记得举报一下大附小校长职场潜规则。”听了贵妇的话，男人没了之前的气势，将矛头都转向许昕：“你个贱人！当初你一边上课一边在外面接客，你忘了外面的男人都能服侍，换成我就成了职场骚扰是吧？我没给你钱吗？还有你肚子里的孽种，怕也不是我的吧？贱人！”说着，他又给了许昕一耳光。突然，张凯冲进来抱住许昕：“昕昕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，对不起。”突然落入一个怀抱。许昕有一瞬的正神，看清身边人是张凯，他崩溃了，一下推开张凯，挡住自己的脸。张凯看着许昕这副样子，眼中满是心疼，但他脸上的痛苦与愧疚同样难以让人忽视。张凯极力安抚着许昕，但许昕现在明显不想看见张凯，或许那就叫爱吧，因为许昕爱张凯，所以希望自己在张凯心中永远都是美好的。可现在自己最肮脏的那一面也暴露在了张凯面前，所以他一时难以接受。我向李13使了使眼色，他坦然点头。张凯确实是他叫来的，他只是让搭档给张凯发了条消息说许昕在夜光杯大酒店有点麻烦。他只是觉得张凯有权知道这些，长痛不如短痛，与其让他日后发现痛苦，不如现在知道，好早做决断。可纵然亲眼目睹，张凯还是偏向许昕，只自觉亏欠，对许昕却丝毫没有责怪之心。看着突然出现的张凯，林霄气红了眼，冲过去就把拳头往张凯身上轰。可许昕一把拉开张凯，
林霄紧握的拳头只能停留在半空。林霄猩红着眼问许昕：“为什么？我对你不好吗？你为什么不爱我？”许昕像听到什么笑话似的大笑道：“林霄，你不觉得你可笑吗？一开始我们就只是交易，是你自己看不住自己的心。可你说你爱我，你信吗？”林霄反驳：“我不爱你，我不爱你，我会带你回家。我不爱你，我会背叛娇娇。”听见娇娇这2个字，我就犯呕。他配吗？林霄妈听见这话，赶紧拍林霄一下，拉住我的手，谄媚地说：“娇娇，你别往心里去。霄子他只是一时心急，说错了话。”说着，他又踢了林霄一脚。林霄，还不快来给你媳妇解释清楚！林霄站在中间，左右为难，一边是许昕，一边是他妈。其实我了解林霄，他其实并没有那么喜欢许昕，现在不过是想维持自己的深情人设罢了。但人设那么重要吗？或许他自己心里也不清楚，只是潜意识里就想这么做。林霄最后还是走了过来，跪在我面前：“娇娇，对不起，你打我吧，只要肯原谅我。”真是可笑，他怎么有脸？他把我当猴耍的时候，自己忘记了吗？他背叛我跟许昕在一起的时候，怎么不想我是他的娇娇？这场闹剧直到酒店经理的到来才结束。林霄执意要送我回家，我不肯，他就长跪不起。男人大多自认为能拿捏住女人的心软，所以肆无忌惮，反正犯了错跪一跪就好了，真是令人作呕。我没有管林霄，只是自顾自跟李13走了出去。张凯要带许昕走，可许昕执意不肯，最后拗不过，还是跟张凯走了。几日后，我约了林霄民政局见。林霄来了，但是林霄妈也来了，倒不是真的多舍不得我这个儿媳，不过是因为我这棵摇钱树快要没有了，争取保留一下而已。娇娇，你就看在和林霄这么多年的感情上，原谅他这一次吧。你也知道的，林霄最是上进，他知错了就一定会改的。我沈笑道：“肖女士，你是忘了怎么跟许昕一起骂我的吗？是需要我帮你回忆一下是吗？”林霄妈到了现在还在狡辩，我怎么会骂娇娇呢？是许昕那个贱人说的对不对？一定是他想挑拨我们的关系，娇娇可不能被他蒙蔽，真给我气笑了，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我以前是哪只眼睛瞎了，会觉得林霄妈是个好相处的婆婆。打开手里的文件袋，我把她和许昕那些聊天截图塞进她手里，您自己慢慢回忆吧。她看着手里的复印纸，一时语塞，而后大叫道：“娇娇，这不是真的，一定是许昕骗你的，这不是我。”她还真是知道怎样能令人作呕。我笑着对她说：“不管是不是真的，都请肖女士自己慢慢欣赏。这里是民政局，可不是您家里。”林霄又磨了一阵，还假意流出几颗眼泪，求我原谅。多听他说一句话，我就觉得恶心。最后我说：“林霄，你若再磨蹭，我不敢保证你那工作还保得住，并且我敢肯定地告诉你，金融圈将在无你容身之地。”我不是在恐吓他，凭我的家世，想让他丢份工作轻而易举。这句话一出，他终于意识到这次绝无回旋的可能。最后，我如愿拿到了那本紫红色的证书，告别了这段失败的婚姻。可这不是我的失败，而是我迎接美好未来的开始。今后的人生宗旨就是远离凤凰男，凤凰男们滚蛋吧。后来在朋友那里听说林霄坠楼伤了腿，下半身都只能住在轮椅上，而原因就说来话长了。张凯也就是许昕的正牌男友，由于受不了重重打击，从30层高楼上
一跃而下，当场毙命。许昕这些年虽和很多人有交往，但张凯却是唯一的白月光。张凯死后，许昕受不了打击，一度疯疯癫癫。这时，拼死也要极力维护自己深情人设的林霄就出现了。说来，他也是真的蠢得无可救药。明知许昕的孩子不是自己的，他还是要证明自己多么爱。殊不知，正是这样葬送了他的一生。许昕假意迎合林霄，而林霄现在因为对我的背叛，被我父母报复，丢了工作，目前真的是一无所有了。许昕的迎合正中他下怀，也不介意许昕有怎样的过往，直接就甘愿做了接盘侠。真是渣男贱女天生一对。就这样，许昕将林霄从楼顶上推了下去，随后自己也倒向了身后奔涌的城市街道。民警做调查时，在许昕的笔记本里找到他留下的遗言。许昕在日记中写道：“都是林霄这个废物，要不是他露馅，那个女人又怎么会发现我？张凯又怎么会知道这一切？他明明可以在我为他编织的美梦里一直幸福着，他的脸上再也不会露出孩童的天真，我再也找不到那年的张凯。全世界最疼我的张凯死了，那么就大家一起死吧，谁也别想活。林霄，你不是说爱我吗？爱我就陪我一起死呀，让我看看你的心呀。我最怕孤单了，你一定会愿意陪我一起死的是吧？不愿意也得愿意，能跟我死在同一天，难道你不该感到荣幸吗？”虽然他日记里大多是在抱怨命运不公，但翻到记录张凯的那一页，却满是温柔。你丝毫不会把他和平日里认识的许昕相联系。今天很开心，又见到了那个少年。那天他出现在巷子里的时候，就像光一样照进我的生命中。我早就习惯了在这个巷子里被那群小混混欺辱，这还是第一次有人为我出头。虽然那天他被揍得很惨，但他还是笑着安慰我，可他明明看起来比我更痛。我第一次有了心动的感觉。今天又在操场见到他了，我问了他的名字，他笑着说他叫张凯。他脸上的笑容真的格外温暖，像小太阳一样。他说以后放学他陪我一起走，再也不会有人欺负我。我是真的很感动，也很感谢他。虽然我不是个好人，但以后我愿意做他心里的好人。在他们的高中时光，他们确实有过一段幸福快乐的时光。他也像曾经的我一样，有着自己的小秘密，再翻到后面就慢慢变了。许昕再也找不回过去那个自己了，估摸着时间，应该是高中毕业那段时间。他在日记中写道：“张凯，对不起，我本想做个好人，可那群人毁了我。我本想把第一次留给你，可现在也没有了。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”所以，曾经的许昕也跟我一样，他本该拥有光明的未来，可那群小混混毁了他。可我该可怜他吗？我不该。不管他有多么悲惨的过往，也不是他迁怒他人，祸水东引，毁了我的家庭的理由。当然，许昕纵然可恨，林霄却是更可恶。他若不接受，许昕又如何能插入我们的婚姻中？后来我又遇到了林霄，他坐在轮椅上，一个人提着买的菜过马路。看见我，他有一瞬的怔愣，擦肩而过时，他怒骂道：“周竹娇，你怎么不去死？若不是你，我的欣欣又怎么会离开我？”
若不是你，我们现在会是幸福的一家三口，都是因为你，你怎么不去死？我任由他咒骂。绿灯响起时，我径直向前走去。他想抓住我，却因为重心不稳，从轮椅上摔了下去，提着的瓜果掉了一地，分外狼狈。所以渣男永远不会觉得自己有错，不管做了什么，都能把责任推到别人身上，把自己伪装成受害者，以此来博取世人的同情，以为这样就可以借世人的手把脏水泼向真正的受害者。殊不知，不过是可怜的小丑罢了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